赵子慧呢？我问你呢，颜若洲。你的秘书，你问我。开会就算了，他又不参加。文档在他电脑里面，我用嘴说呀。那印出来不就完了吗？四个部门老总加我，等一个秘书。我们也不想等。他电脑有密码，怎么打印？这会还开不开？ 算了吧。等等，我来印。密码应该是他生日吧？是他生日吗？试试你的生日吧。 总在办公室。那我办公室来一下。啊，好，严总，这就过来。严总，先坐，喘口气儿。 李总出去了，三点的会开完了，开会用的文件我帮你打印。谢谢。这里头有10000块，你先收着。干啥？你这个月的工资被扣了。为什么扣啊？ 你现在是吕总的人，你去问他呀。我不要你的钱。行，你不是还惦记着之前欠我钱吗？那个钱不用还了，但我贴补你工资。我要还的。分这么清楚有意思吗？迟到本来就是我的责任，扣钱是应该的。你在他手底下做事儿。 工资迟早被扣光的，去巴黎总部跟谁想都不要想。不会的，在哪里我都会做好的。今天是意外，他分分钟挑你刺儿，你能做好？那是他还不了解我。你们俩的感情，之前可能对我有一些影响，现在我一点兴趣都没有。你这么说是因为徐天？是。